我找不到我的身体。那什么情况是我找不到我的身体呢？比如说你会出现坐不住一直抖脚，一直要起来动一动。那休息的时候，也就是不动的时候，会觉得这里痛那里痛的有些老奶奶膝盖痛就休息痛，走路会浮浮的，觉得找不到脚在哪里，会有踉跄的感觉。那到了晚上呢，更不舒服，不只是脚，很多人都脚不舒服，他需要摆奇怪的姿势那甚至起来走路。然后呢，也有其他的部位会觉得不舒服，那不舒服都不算到痛然后甚至会抽动、抖动一下。那到了清晨或半夜翻身或起来的时候会抽筋。那更不用讲说夜间出现磨牙，奇奇怪怪的磨牙。那夜间胃酸逆流，然后到产生烦人会烦的很吵人的、很不舒服的耳鸣，这些都算是我找不到我的身体来下一章。那我们今天进入的单元呢，就是这个多巴胺宇宙大宇宙系列的这个腿不宁症这一个系列也就画的这个红色的这个 bar 这个图。那我们以小孩子为出发点嘛，所以我们之前有提过 ADHD 注意力不集中及过动症。那我们也提过上瘾症包含网络上瘾、毒品上瘾、手机上瘾之类的。那现在我们进入小孩子里面可以出现的从小孩子到大人到老人都可以出现的腿不宁症。所以我们目前的进度就在这里。那这些刚刚方医师提过的症状我们再来 review 一遍。你出现你坐不住，为什么坐不住呢？因为觉得脚不舒服，一直都不动不舒服。那老奶奶的膝盖走路会痛是一回事，她不动的时候，她也觉得膝盖怪怪的，都需要敲敲她的膝盖。那像这种不舒服，那走路呢会觉得浮浮的，会踉跄然后夜间更不舒服，不管是大人的这个腿不宁或者是抽动，就是抖一下的，或者是一动会抽筋的，还有小孩子所谓的生长痛小孩子常常晚上脚不舒服呢，被长辈说这叫生长痛那小孩子有时候晚上睡觉也会滚来滚去的呢，从床头睡到床尾了。然后还有包含夜间磨牙，你去给牙科医师看说，哇，你的牙齿都平了那产生颞颌关节这一带的疼痛然后夜间呢，胃酸逆流不得了，胃酸都跑到喉咙这里，引起你咳嗽，引起你不舒服。然后耳鸣有声音就算了，还不会烦人，竟然进展到会烦人这一大系列的病在这个医学领域上呢，都算是比较模糊不清的病大家呢似懂非懂那这种病呢，方医师把它整体叫做本体感觉不足本体感觉不足。什么是本体感觉呢？比如说你现在坐在这边，你闭着眼睛，你可以感受你手脚的位置，这叫做本体感觉。如果你还要更积极一点测试的话，你可以做这个动作，你把眼睛闭起来，用2根手指头在你的眼前看有没有办法叠合在一起。好像我就差一点叠合在一起，没有叠合在一起，这就是你的身体的本体感觉这一套系统如果不够，大脑不能坐以待毙，就会产生不舒服。下一章。那小时候呢，有一种叫做感觉统合失调然后甚至做这些感觉统合失调的治疗，小朋友里面。那我们曾经在小时候感觉统合算是完整的呢，我们跑来跑去的然后就很伶俐一直到长大有时候我们身体一步一步的在解体解体解离变成感觉不统合的我当你这个大脑呢，这个本体感觉不足的时候，它找不到你的手脚，找不到你的胃的贲门，找不到你的颞颌关节，找不到这个，找不到那一个，成为一个感觉不统合的我那这张图就看了我们真的是会解体的，我们真的是会解离的。我们越活越老了以后我们开始找不到我的身体找不到我的身体可不是小事呢，
它会让你整个晚上都在找你的下巴、找你的脚、找你的胃哦，所以找不到不是小事，会制造不舒服，让你去找到你的身体为止。那找不到会有怎么样的问题呢？找不到会有2个问题，一个就是我认了，我不管它了，我不做事了，它就松了。找不到就松了嘞，他没在理的嘞。第二个，我找不到，我拼命找，我更加紧找，紧了，所以要么就是松了，要么就是紧了。那它分别发生什么事情呢？找不到，不做事松了。那比如说啊，你2只脚呢去走路啊，你本来要一步一脚印的走呢，你要感受到你的脚的位置呢，结果有人感受不足啊，走路好像浮在空中啊。或者踩在泡棉上啊，那就产生走路浮浮的。那到了晚上，我们的胃酸盐酸是在半夜制造的嘞，所以半夜3、4点我们胃里面啊就准备了一锅盐酸呢。这一锅盐酸啊，如果那个上面的贲门没有关紧的话，直接漏到食道，会把食道烧伤的嘞。那跑到我们的这个喉咙这里还会咳嗽还会咳起来的。那喉咙很不舒服嘞，所以夜间胃酸逆流就是松了，他不理他了，他没有在监控你胃部贲门的张力。那有时候也不监控我们的喉咙我们喉咙张力不监控了，就直接睡眠呼吸终止直接睡眠呼吸终止所以这个不监控不理他产生问题。下一张，那找不到的时候，如果不坐以待毙啊。他会拼命找，会紧的。什么叫紧的？你会觉得说，你做的时候觉得2只脚某个地方啊特别紧紧的。像我自己有时候到傍晚呢，我的大腿外侧啊就会觉得紧紧的，那我就要敲一敲啊，动一动，会觉得舒服一点。那为什么它自己会变紧呢？因为紧的时候它可以送出比较多的讯息，然后来帮助大脑找到它。那我们看看，比如说夜间脚紧紧的。脚不舒服，它就是利用这个不舒服来要你去动它。如果你不动啊，它自己来啊，它自己抽动，它自己抽筋啊。抽筋是什么意思？就是它没有管它的时候，结果你用力不知道节制啊，没有监测的结果，用力用过头，直接抽筋了。那比如说夜间磨牙，为什么要磨牙呢？为什么要用力呢？因为用力可以送出更多的讯息。因为它找不到我们的颞颌关节，所以要求周边的4条肌肉啊，全部一起用力。那用力会让送出的这个本体感觉更多，来满足大脑的需求。那最后还是耳鸣，耳鸣就是找不到，不舒服，拼命找。下一张。那我们来了解说我们是怎么找到身体的？有什么样的体系、生理系统在帮我们找到身体的？方医师提出这个叫做感觉统合回路了，感觉统合回路这是什么意思呢？今天比如说你的脚本身有一个神经这本体感觉的神经。基本上我们的身体有2种神经系统，第一个是大的神经，粗的，那传递速度快的，它就是拿来服务本体感觉的。另外一种是细的，很细。甚至不穿那个衣服的，也就是髓鞘没有髓鞘的，走得很慢，它在传递痛觉的。那这2套体系我们现在这个体系叫做这个大神经纤维的体系，传递本体感觉的。然后我们的内脏、我们的脚都有这一套本体感觉的。然后从脊髓往上传，它第一站就叫做视丘啊。视丘可以当作是大脑的正中间。好像卤蛋一样，2颗卤蛋在那边呢。那个卤蛋就是要把感觉体系整合在那里的。它在那边编队以后啊，它再往上面送到一个顶叶。顶叶就是额叶的后面叫顶叶。小时候都学过这个生理课程嘛。顶叶就是管感觉的，但是它只负责管什么？在哪里发生在哪里？它没有管感受，它只有负责感觉。在哪里的感觉，然后它还会跟岛叶合作。那岛叶呢，就是我们这个大脑的外侧，你把它拨开记得里面还藏了一点脑啊，那一点脑叫做岛叶。
那这三个东西啊，从感觉的集中，一直到在哪里，一直到感受，形成一个感觉统合回路。然后我们的脚有感觉统合回路，我们的贲门啊、内脏也有感觉统合回路。来下一张，那就这三角地带，你看视丘是什么？感觉讯号的集中地啊，它是集中地，大家都混在一起，往上传，传到哪里？传到顶叶，顶叶只负责找到在哪里，你可以把它叫做感觉啊，感觉在哪里，在哪里的感觉。然后这个顶叶跟视丘啊，它都会送回路到导叶啊。这个导叶是什么？它就感觉够不够啊？这感觉是 OK 的吗？这是平常习惯的样子吗？哦，这个够不够就是感受啊，感受啊。那这三件事情哦，合二为一，方医师把它命名为感觉统合回路啊，感觉统合回路。好，你看这一张图哦，这是一个大脑的图啊。那这是这个前面是前额叶哦，然后我把它分成三段呢，前面叫动机回路，什么事情想做不想做，这叫动机回路啊。那中间叫做自动回路，我们有些行动哦，比如说你在走路，你在骑脚踏车，你不需要一直想要怎么走路，怎么骑脚踏车，它会自动自发的去走，这叫自动回路啊。那后面的呢，就是感觉统合回路。视丘、顶叶、导叶，那这三个回路啊，基本上都有多巴胺在滋润的。你如果没有多巴胺够的话你没有动机，槁木死灰，什么都不想做。如果没有多巴胺，你走路走不出去，就好像巴金森氏症病人走得很小步，甚至还会僵在那里。如果你没有多巴胺，你找不到身体，好像漂浮在空中。没有办法统合你的感觉，这三个大脑的神经线路都在就因为没有多巴胺的润滑、滋润、滋养，然后它的功能就降低很多很多。那我们今天特别讲就是感受，感觉大家都有感觉啦，你皮肤摸了就有感觉，你刺它有痛觉，你给它热度它有温觉，然后你还有什么嗅觉，还有视觉、听觉，那些都叫感觉。我们有五感六感的，你这些感觉进来感觉进来不是就这样结束了呢？我们身体有一套衡量系统，它会发现说，这个感觉到底够不够？比如说你现在坐在这个姿势，你的肩膀用了多少力，你的膝盖多少力，那个感觉要经过考核的稽核的，这个稽核够跟不够，产生感受。所以这感受是针对感觉的量够不够去感受的。那感受这件事情呢，需要多巴胺的帮忙，需要多巴胺的帮忙。再来，多巴胺如果不够呢？不够会怎么样？它会有三个步骤。第一个，它找不到，它找不到就找不到啦，走路就浮浮的啦，胃酸就让它逆流啊，直接摆烂。所以第一个就是直接摆烂。第二个，多巴胺不够，找不到很难过啊，很不舒服啊，就好像你丢了一个 LV 包包，丢了20万，或者被人家诈骗200万，感觉很差嘛，钱不见啊，包包不见啊，所以不见了，感受一定很差啊。那有人就很差，就一直在哭啊，一直很不爽啊。有人到第三步，既然找不到，我要拼命找回来。那怎么拼命呢？它让肌肉变得很僵硬啊，然后它就会送出很多讯息啊，它会给你抽动啊、抽筋啊，让你呢可以拼命去找到它。所以多巴胺不足呢有3种不同的层次，每个人呢每个局部呢做的层次不同。首先第一个，比如说多巴胺不够啊，就找不到身体啊。那这个老先生，你看他那个走路的样子啊，他就很小心在走嘞，他有一点不晓得身在何处哎。踩在泡棉里，你如果去踩在那个泡棉，浮浮的你会觉得突然不知道该怎么走路走得浮浮的，走得慢慢的，走得很小心。那大脑已经很认真在走了这时候突然有一个压力来多巴胺用完了，平常就已经全力以赴了，突然要用的时候反而断电。
所以如果你叫他走，再走快一点，他不但没有走快，还反而宕机，然后僵在路上，所以已经不足到会僵掉的，不足会僵掉了。下一个，那夜间多巴胺不足怎么说呢？那就直接逆流给你看啊。本来上面有一个贲门啊，贲门就是一个括约肌啊，然后到整天其实它都是要紧紧的。那大脑怎么知道它有没有紧紧的？大脑就要去监测它到底够不够紧啊。今天如果大脑多巴胺不足，它监测能力不足，它直接不管，松松的也不管，没在管的，就那一锅盐酸啊 pH 2到3的盐酸啊，直接漏出来，然后漏到食道，直接烧伤，所以贲门就不管了。多巴胺不足找不到身体，带来感受很差，感受很差。重点来咯，重点来咯，我们耳朵这是耳朵啊，有一个耳瓜啊，然后这负责听觉的。你今天假设听觉不够，不管是因为老化退化的，还是因为发炎受伤了，造成听觉传进来不够，那你有一个叫做什么导叶呢？这个导叶负责在判断说，奇怪，为什么现在听觉进来不足？所以常常这个高频率的声音呢，在老化的过程呢，它会先降低的，它会先退化掉的。退化以后呢，我们的导叶它就找不到高频率的声音啊。那找不到就找不到吗？没有，有些人就很认真，他就要把那高频率补齐，所以会制造很多高频率的噪音那叫做扰民那这个扰民呢，还有分2种一种就是单纯扰民我没有高频率的，我就制造高频率的，然后就整天都有高频率的，那就算了，认了，接受了。耳鸣声音一直在，但是没有觉得很烦，一直到有一天可能很忙了一阵子，那突然觉得说奇怪，这个扰民不但还在，还让我觉得很烦所以方医师把扰民分成2种单纯的扰民不会烦的，一个是有扰民还会烦的，感受很差的。那这个感受很差会烦的这一块我认为是可以治疗的。我觉得可以用多巴胺的药来帮忙减少这个烦的感受。各位可能没有到耳鸣、扰民的那个地步所以还不晓得什么叫做烦跟不烦问那个扰民的病人就会知道，多巴胺不足，找不到身体，感受很差，我要拼命找。怎么拼命呢？你看有些人坐在这个椅子上会抖脚呢，抖脚，一直换姿势，一直抖脚呢。人家说为什么他要抖脚呢？他就是因为找不到脚，那抖就帮助找得到脚了很舒服的，很舒服的。所以有人抖脚、翘脚、换姿势，坐立难安所以俗谚有一句话说男抖穷，女抖贱就是因为多巴胺不够多巴胺不够就没办法成就大事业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在代表多巴胺不够那有些小朋友在教室里面没有客气的呢，他在那边给你抖脚，假装礼貌，他直接在教室走来走去的所以他是拼命找脚。那为什么老奶奶的膝盖痛？走路会痛就算了，因为膝盖都退化了嘛。你去看那个 X 光，哇，那个关节的位置哩哩啦啦的都磨损了。那这样子不能走吧？走路会痛，这也算是在保护自己嘛。但是我问你，为什么老奶奶坐久也会痛？你会看她坐久不动的时候，她会去敲膝盖她会不舒服所以痛有2种一种就是像这种发炎痛、敏感痛的，一走就痛的；另外一种是休息、失联、失去联系引起不舒服的。那种不舒服就不是痛那个走路会痛的就典型的痛坐在那边不舒服就是不舒服不是典型的痛所以一个人膝盖退化是可以同时拥有这2种痛的。
前者可能吃消炎止痛药或者是去敏感痛的药，后者呢就要吃多巴胺刺激剂来增加本体感觉的联系。到了夜晚事情特别多了，事情特别多，因为夜晚呢多巴胺降低，正常就会降低了，它更不容易找到身体啊。你看我这张图，黑色的线就是正常的。那白天呢，我们有活力，我们很警醒。到了晚上，多巴胺要下来，然后下来还是有一点点多巴胺可以帮助我们睡觉。可是有些人呢，白天勉强够，到了晚上呢就不足了。所以为夜间各种不舒服的症状，包含方医师刚刚讲的一大堆的，全部都算是夜间多巴胺不够用的。那有些人更惨，他连白天都不够所以整天坐立难安整天脚都不舒服所以就整天不够，还有夜间不够。好，来下一张。那夜间不够会怎么办呢？以前都叫什么腿不宁好像都只有讲腿而已那手会不宁吗？脖子会不宁吗？也会所以纯粹在夜间来的，大部分在夜间来的，我就给他一个新的名字，叫做夜间不宁症候群。所有不宁的症候群，所谓不宁就是不安宁各种怪事夜间鬼故事都算是夜间多巴胺不够的表现那就这些就算了，包含夜间不舒服脚不舒服夜间脚抽动夜间腿动一动就抽筋小孩子生长痛从床头滚到床尾夜间磨牙夜间打鼾呼吸中止夜间胃酸逆流讲梦话动作都跑出来然后夜间还会发生鬼压床，已经醒来了，但是动不了方医师跟你说，这一大堆症状都不是鬼故事都是多巴胺不够的表现就这么单纯就这么单纯。好，下一章。我们身心灵这三个东西有一个浆糊把它连起来那个浆糊就是多巴胺身心灵要连起来就是要靠多巴胺多巴胺讲了好几次了那我们怎么样让我们身心灵这个已经逐渐解体的时候继续加强连起来呢？因为我们老化难免身心灵要解体我们在中年的时候可能是最完整的时候整个身心灵一致的一体的可以干大事的到了老了以后开始解体。那我们在身体的部分我是建议走路不错啦，光是把路走好就可以身体协调了如果你要加强本体感觉的练习你就打太极拳，动作慢慢的，把每一个关节的动作都放到脑袋里，所以打太极是很好的这个帮助巴基森氏症病人的一个运动那你觉得你身心灵解体，打太极拳可以，乱打一通可以。那说膝盖也不好，也不能走路怎么办呢？在家做平甩功，平甩平甩也不用蹲，平甩就好了。光是这样也会协调不要再找理由了。那心理解体怎么办？老了以后开始记忆力不好，开始要解体了。你要制造一个小而美的大脑你的物质跟精神要精简要过极简的主义你要把该舍弃的都要舍弃你重建一个小而美的大脑你不要让它解体你从记忆不好到失智，就是因为解体，就是因为乱掉了。为了避免它乱掉，要经营一个小而美的大脑。最后就是说有时候难免你听力退化了，找都找不回来，怎么努力都没有用，你要随遇而安的。很多事情就是因为不随遇而安，才会制造不舒服听力退化就退化嘛，对不对？膝盖找不到就找不到嘛，然后就一定要找到结果制造的不是找到，制造就是不舒服那最后
如果真的需要一点帮忙那一点点帮忙就是多巴胺刺激剂，那不要吃太多嘞，这一点点就够了嘞。那一点点如果说吃到完全没有症状也是太多嘞，要治疗到80%剩2%，然后才不会翻车，才不会过头，那这样是最好的治疗。那以上就今天的那个分享，接下来呢，以后节目我会一集一集的去跟各位讲腿不灵症候群的各种类别，那大家敬请期待。想要从医学的角度来了解人生的问题吗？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分享给所有的亲朋好友，让我们一起提升台湾的医疗文化。